们都是讲今天自己完成什么嘛，不是来 event， 不是来宣传活动的。因为 GMV 这个，通常我们都要宣传的话，要谈 sponsorship，哦，对对对，欢迎谈一下赞助这样。好好，那所以今天就是我有翻了一下 GMV 宣言的英文版，那一样是一个开放的 HackMD， 所以可以大家如果可以上去读一下，然后大家如果觉得翻的不好的话，就麻烦自己动手改这样。那因为这个稍微背景解说一下，这个 GMV 宣言应该是很早很早以前就写了，然后我刚刚也找不太到授权条款是什么，所以在那个提案的那个上面写了问号。那这个宣言是在10月20号GMV 社群开了一次基础松，然后当天有一个工作小组讨论之后，大家就是只要逐条通过的，逐条没有表决，就逐条共识通过这样。那其实在那个看一下哦，在那个这边应该有一个，看这个是当时就是通过中文版的一个 HackMD， 然后这边有一个修宪案的修宪流程，就是任何人都可以提修宪案，只要满足以下条件。第一个是你要在大宗提案讨论，然后至少需要一个坑主，因为有人需要负责，就是这个负责看看社群有哪些反对的意见之类的。然后最后一定要有 public review 2周，就是要贴到 Slack 给大家看说，有个修宪案哦，大家有没有反对？那如果2周后没有反对的话，就通过。所以呢，这次是10月20号，讨论的，然后所以就是公告到11月10号，然后没有人讨论，说错了，没有人反对，所以就通过了。那所以这次下面就是这次通过的版本，这样子，这是中文。然后中文通过了之后，才发现啊，没有人翻译。然后所以就是也许翻译可能有个版本之后，稳定版本之后，可能还要再公告，然后再通过一次，我不知道，我没有搞过这个，所以这个英文版在这里，那就请大家自行动手改了，然后请。这个另外一位贡献者讲一下德语版。其实我也不知道德语版要讲什么，因为反正大家也看不懂。这个，对吧？那你要不要念一下？反正东西都在上面，我是希望大家可以至少丢个 Google Translate， 看我有没有恶搞大家。要不然的话，写出一些很奇怪的东西，到时候流出去也是不太好。算应该是还好啦，顶多就是一些什么错字啊，然后用词不精准而已啊，对吧？然后真的要念哦，反正念最后，好啊，请大家叫大家一起来，对，没错，就是最后这一段就是我们就是你啦的那一段，对，那我就很快念过去好了，大家就随便听一下。Wir sind du, Gabnu ist eine parteilose gemeinnützige Bottom-up Sozialbewegung. Du kannst an Projekten teilnehmen, dir Mühe geben, Gedanken machen.Oder auch Geld für das Hackathon bzw. Projekte spenden. Wenn du einverstanden bist mit diesem Manifest, heißen wir dich willkommen bei GAVNU und lass uns mal besprechen, was du tun, welches Projekt du mitmachen und welche Veränderungen dieser Welt du sehen würdest. Nochmal willkommen und lass uns zusammen unsere Gesellschaft besser machen. 最后一句就是Welcome again and let us make our society better. 就这样，好。Gav Zero 的德文再讲一次。Gav Null， Null 就是 Zero 啦，就是 N U L L 啦。对，随便讲啦。那也可以哦。随便翻就随便通过了。对。耶耶耶，好，谢谢大家，我们结束了。